上前。这位师兄认得我吗？不是你师兄的朋友，我叫苏小白，出身移花，受天风盟盟主之命，在此等候少侠。啊，见过苏师兄，我有一封信件要转交天风盟主。不急，今夜乃是天下第一红绫书音开琴献艺的日子。趁秦会之盛，青龙会与天风盟之主会在凌音楼内雅室相见，共商孔雀翎之事。届时你可前往，将信件送与他二人。孔雀翎之事，此处人多耳杂，不便详谈。稍后，有人自会向你解释。江南的风景还是在高处看更为壮美，少侠来此处与我共赏如何？那人是……算了，还是先去前面找他聊聊吧。师兄，苏师兄告诉我，今夜要去凌音楼，讨论什么孔雀翎之事。会有人告诉你孔雀翎是什么？只可惜，那个人不是我。还请师兄明示。你师兄拜托叶开，在江南为你准备了一个向导，名叫赵婉儿，他在镇上最大的酒楼正骨楼等你。最大的酒楼在哪儿？不急，这钱塘镇的湖光山色俱佳，少侠不妨先细细领略一番。你看，极目远眺，经脉中似有细流涌动。已经走了，只能自己去找那个酒楼和赵姑娘了。前面有个神刀门的小师妹，过去问问。这位师妹，请问你镇子上最大的酒楼在哪儿？我当然知道，镇古楼的龙鱼做得可好吃了。从这里出去，往那里走，再往那里拐。我好像说不清楚哎。这……哦，我记起来了，你就沿着这条路向前走就好了。向前一直走？嗯，相信我，没错的。好吧，那就谢谢师妹了。Thank you.
竟然有只小猫，真可爱。先沿着这条路向前走走看吧，但愿那个小师妹没记错。正骨龙果然在这儿，不知婉儿姑娘在不在里面，先进去看看再说。哎，前面怎么乱哄哄的，发生了什么事？起来，都起来！今天这里被我们包了，都给我滚蛋！凭什么你说包就包啊？简直不讲道理！要么自己走出去，要么被我们扔出去，自己选吧。几位是想在我大宋土地之上欺负我大宋的百姓？身子骨经不起我们的拳脚，还是快走吧。那我今日便领教一下各位的拳脚。姑娘小心，给他们点颜色瞧瞧。嘿呀，你们还装什么秀，把我大辽王侍卫给你们点颜色瞧瞧。姓赵，行二，回去告诉你们家主子，要找麻烦就来找我，滚。哎呦，咱们做的都是小本买卖。无妨，此地破损的桌椅我来赔付。少侠，请随我来这边一叙。多谢少侠相助，在下赵婉儿。赵婉儿，你便是叶大侠的弟子，我正是来找你的。原来你就是那位少侠，我在此等你多时了。劳烦姑娘。对了，这些辽人为何在此生事？辽邦使团出使中原，本要去开封，却强说要来游览江南风景。宋辽之间本有合约，只是辽人虎狼之心一刻未灭。这么复杂。好了，先不说这些了，少侠既来，我要做一回东才是。此地的四腮鲈鱼极为美味，少侠想吃什么做法的？江上往来人，但爱鲈鱼美。少侠既让我选，便一样来一道吧。对了，赵姑娘可知孔雀翎为何物？今夜凌英楼之会，少侠有所不知，这世上不少事端皆由孔雀翎而起。
若说青龙会与天风盟是天下至强的盟会，那孔雀翎便是天下至强的暗器。世间无人见过孔雀翎真容，因其一旦出手，见者皆死，绝无幸免。当年公子羽道行逆施，重铸孔雀翎，练成大悲赋，欲要血洗江湖之时，终被沈姑娘所败。之后，沈孤鸿重建青龙会，唐青峰会盟浩然峰，武林格局由此而立。但争夺孔雀翎之人，却仍是前赴后继，纷争不休，挑起了无数血雨腥风。原来如此，江湖神器果然是纷争之源。关于孔雀翎之事，少侠以为如何呢？嗯，希望今夜此事能有个决断吧。嗯，那赵姑娘可知这凌英楼在何处？少侠莫急，晚上凌英楼之会我也会练习，届时我与你同去便是。那便好，不知赵姑娘。叫我婉儿吧，太客气就见外了。少侠可想坐船从水上一览凌英楼之盛景？好啊，全听赵，全听婉儿姑娘安排。参见姑娘。此地斗殴许久，你们总算来了。属下等保护姑娘来迟，罪该万死。万死倒是不必，记得加派人手保护此地安全，免得撩人报复。是，属下立刻去办。官府之人怎会如此惧怕婉儿姑娘？少侠，我们走吧，我慢慢和你解释。婉儿姑娘，方才那捕快对你毕恭毕敬，难道此地人多耳杂？我的事一会儿自会告知少侠。再往前走便是钱塘桥，站在桥上可以览湖中美景。婉儿姑娘对此地十分了解，想必不是第一次来了。钱塘镇是江南第一大镇，我时常会来此处理些事情。啊，少侠，我们到了。孔雀翎乃天下神器，今夜参会之人除了两大盟会与八荒之外，还有朝廷。我六岁拜叶开为师，既是朝廷中人，也算八荒弟子。少侠，我与你一样，行侠仗义，扶危济困，乃是我毕生之心愿。但我大宋群狼环伺，危机四伏，身在朝廷，自有一份责任在身。有些婉儿，抱歉，一时感慨。少侠，我们去找船游湖吧。此地风景的确十分宜人，想必乘船游于湖中更是一番享受吧。如果少侠喜欢，我们多游一会儿也无妨。多谢婉儿姑娘。少侠不必客气。快看，我们马上就到了。就在这儿。是该的。不能。
奇怪，这儿怎么没有船家？船家，船家！四面荷花三面柳，一城山色半城湖。湖在眼前没有船，你说这是反不反？在下西湖，名小宝，单这一个湖字就跟西湖有着不解之缘。各位想游湖吗？包在我胡小宝的身上。阁下是丐帮弟子？丐帮记名弟子，记名弟子。两位要游湖，可有银子？有。那就好办了，银子给我，游船不久就来。你瞧瞧这人来人往的，你不信我还能信谁？放心吧，一艘船而已，此事包在我身上，拿钱吧。那看在你是八荒弟子的份上，我就信你一回。得嘞，两位稍等片刻，我去去就来。我去找船了，两位在此稍等片刻。好。两位在这儿等什么呢？哦，was kann ich frei? Oha. Kann ich frei Schulden dann suchen? Oh, interessant. So. Cool. Oh, geil. Oh. Oh, cool.丐帮的小哥去为我们安排了。哎呀，奇了怪了，今日辽邦公主要游湖，所有的船都不许下水啊。好。哎，再说了，咱这也没丐帮弟子会开船啊，你们不会是被骗了吧？婉儿，这若只是骗钱倒也罢了，不知会不会另有所图，我去追他。有钱了，有钱了，这些钱够买好多好吃的，这下阿猫他们不会挨饿了。少侠，他在那儿。站住！说，你骗钱有何居心？居然被发现了，要钱没有，要命一条。想拿回银子，先打赢了小爷再说。师姐，此人是个骗子，你骗他，他骗你，你还有什么话说？两位先慢慢聊，我先告辞了。他若不是骗子，他跑什么？对呀，他跑什么？我去追上他，问问清楚。小爷可没那么简单，你来追我呀？嘿，小爷我就先走一步喽。哎呦，是哪个不长眼的家伙敢拦小爷的路？
Eso es chido.看你追的辛苦，我替你留人，举手之劳而已，少侠不必多谢。你是唐门的人，我跟你无冤无仇，你帮他抓我干嘛？时也，运也，命也，只能怪你倒霉啊。在下唐门，唐青团。唐门青字辈，靠谱。小丐帮，你为什么骗人啊？哪有什么为什么，钱已经没了，要打要骂你们处置吧。小宝哥哥，那边怎么有个小乞丐？先过去看看再说。小宝哥哥，俺娘饿得喘不上气，他让俺来问问今天大夫会不会来，还有又有几个人发高烧了。小宝哥哥，我好怕。今天的钱算我问你们借的行不？乞丐窝里不少人染了食疫，没钱抓药，等我安顿好了他们，一定设法还钱。银子你拿去吧，婉儿，这些钱算我向你借的。算我的，快去买食物请大夫吧。我是天香弟子，我能看病，不用请大夫了，我跟你去。我包了淼淼客栈一进小院，空了许多房间，把病人抬去我那里休养吧。你们几位的侠义心肠，我胡小宝终身难忘。这胡小宝倒也有一番侠义心肠。劫富济贫，只能算是一般的侠义心肠。盛世之下竟有恶嫖，民不聊生，乃是朝廷之过。姑娘何必伤感？世上若无不平之事，八荒弟子又去哪儿行侠仗义呢？难得遇到与我观念一致之人。看少侠也是八荒弟子，不如我们二人到那边切磋一番，以便增进各自武艺，如何？堂兄经常与别人切磋武艺吗？当然不会，我只与合乎我意之人切磋较量。如此说来，在下受堂兄之邀，自应感到庆幸了。我看人一向很准，少侠虽是初涉江湖，日后却定会大有作为。
切磋，点到为止。少侠，请。少侠加油！少侠的武学功底果然扎实，若能勤练，必可变得更强。堂兄过奖了，我也想变得更强，可不知诀窍吗？的确有两个，少侠聪慧，定能一点即通。